今天节目一开始，我们先来看一张图片，这是一座桥啊，桥上呢有这样的一个牌子，叫玉兴桥。到底是谁来到这里？这座桥又是怎么回事呢？掌声有请板栗哥。你好。大家好。您好。天哪，您是谁？马老师，这什么情况？这是啊。这是啊。啊。我来录节目的时候啊，父老乡亲送的，送他很多，我不能全部拿到台上。是给我们送的吗？给你们送的，这是我们的特产，是不是？啊！哎呦！你好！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你忘了后边还有个人了是吧？我没有忘。你没有忘？你把吃的东西给他，你给我张纸。我还不知道。我送两盒。嗯。这一盒是你的。哦。这一盒是他的。哎，这还差不多啊。然后你看。情深意长，大王小王情深意长。哎呀！哦，这个我更喜欢这个。这是我父亲写的。哦，这是我老父亲送的。太好了，谢谢谢谢老先生，谢谢这个杜大哥啊。刚才我们看到了一张图片，图片上呢有一个桥，叫玉兴桥，您叫杜玉兴，这桥跟您有着不解之缘。对。这个桥是什么情况啊？这个桥呀、我以前在浙江打工。嗯。2005年的时候，我回老家过年回家。嗯。回到家里边一看啊，过河大家还躺着，然后呢孩子过不去。就是有一条河，没有桥。过年赶集，大家被弄年货，拿你这个买年货，还都是。躺着，有时候躺着水过去。躺着水过去，冬天多冷 啊！我看在眼里，疼在心里。我说我要尽一份责任。也就是说，当时其实您出了钱。对。你们村的人现在都特别以你为骄傲吧？都这么说。但是我觉得我还做的还不够。上次在中央电视台上了一个节目，咱们一起，村的人看到了吗？看到了，都非常兴奋。那个节目播出，他们看见你了吧？看见了。那看见你就等于也看见我了吧？哎、对，看见你了。看见我了是吧？父老乡亲都在那盼着呢，盼着你到了桥上。等开演唱会的时候，你忘了？对呀、啊，开演唱会的你一定得到场。那你的桥怎么样？我在上头可得折。没事啊，几百个都没问题，这没问题。杜大哥说他有个梦想，就在他自己修这座桥上，将来要办一个现场演唱会，对吧？他为什么想开演唱会呢？因为我认为他是一名非常优秀的歌手。今天嗓子状况怎么样啊？有点感冒，不是太好。不是太好，那咋办呢？再不好，我也要给在座的观众唱一首歌，给电视前的观众唱一首歌。杜玉兴今年51岁，河南省三门峡人，有着帕瓦罗蒂般的高音。因为他卖过板栗，所以大家都称他为板栗哥。2005年，在外打工多年的他有了一些积蓄，打算回家盖房子。但回到村里后，发现村民们进出村还得踏着小河过，于是他决定为村里修一座桥。
这段视频拍摄于2015年1月份，村民们为了感激他，为他举办了欢迎仪式。我们长沟和河南孟河转坡南洞的名人，他是我30多年前的学生，所以我是他班主任，能教出来一个学生，我跟他非常光荣。现在桥修好了，村里的经济发展了，但是他当初修桥的时候却承受了巨大的压力。这个修这么一个桥得多少钱呀？这个桥呢，当时16-17万，后来加上钢筋啊等等，就是18万左右。18万左右、当时这18万是您打工自己一点点攒出来的？这18万，我借了一部分，我和我爱人两个人打工。这农村的人走路嘛不方便嘛，叫架起来叫方便一点。当时是准备修房子的，把自己的房子修一修，计划是修房子的。但是回去一看，我想这个桥先架起来，以后房子晚一晚都没关系。那你爱人就同意了？同意了。来来来，请坐，请坐，请坐。我自己赚点钱嘛，就想着自己就是俭省节约嘛，想把这个桥架起来嘛。这个桥什么时候启用的呀？这桥是2005年的时候，我回家过年决定架这个桥。2006年有一个组长，叫李长生。我一提起了李长生呢，我想在这里给他鞠一躬。为什么？两位老师为什么呢？为什么？当时架这个桥，他是投了这个全部的精力，但是好多人还不理解。为什么他会支持你呢？因为我们从小长大。他也有一个什么的善良的心。他帮助人，我就喜欢，我也很高兴嘛。帮助人是天经地义嘛。其实杜大哥当时在修桥的时候，有一个人是他这个非常支持他的人，其实除了他刚才感谢的这个发小以外，就是他的太太。我们把嫂子请上来哈。好，掌声有请。嫂子你好。真漂亮今天。您好。你好你好。你好，哎，你好，你好，哎，抱你一下，哎呀，哎呦，哎呀，这太感动，哎呀，谢谢支持啊，来坐啊，我想问个问题，他是刚才搁这儿腌呢，还是在家就没事就来一下？在家里还真不干，还没有。不这样，规规矩矩。规规矩矩，啊，也就是说他一出来就不规矩了。杜大哥，这个桥修了多长时间？修了半年多。这半年多您回去几次？还是一直在那儿来着？我跟那个组长就是李长生，我们俩又分工。你在家里架桥，我在外边赚钱。谁知道，这个李长生，刚才我为什么在深深鞠了一躬呢？他去给买大麦机的时候坐了个3轮车，和他一块儿去的一个李海潮也是架桥的工程，车出事故了，两个人都没了。那天你痛苦坏了吧？啊，痛苦坏了。而且是发小啊。谁给你？你会不会心里有些自责？自责，更多的是什么呢？更多是这个事情啊。遗憾，太遗憾了，太遗憾了。发小的突然离世，不仅仅带给杜雨欣巨大的心理创伤，更是中断了两个人一起致富村里的梦想。当时村里非常落后，2006年全村还只有一部电话。看过城市里的繁华，他非常心疼自己的乡亲们，于是他想靠自己的力量做一些生意，让乡亲们过上好的生活。但就是这个经历让他直到现在都耿耿于怀。此时第二观察室里还坐着一个人，他是谁？他跟杜雨欣有着怎样的关系？这事儿是您的心病吧？啊，心病。当时你带大家想做什么生意啊？找了两个项目，第一个项目就是做那个布艺，就是做那个花，然后呢放到玻璃框里边，非常漂亮。于是您就准备把这引进回来？对，他出资，老百姓出力，我自己亲自去学，回去手把手的教他们，教会了都做，做了以后高高兴兴，我把押金一交，料子进回来，然后去交货的时候，我选择了三家都订的合同，其中两家
到那儿，电话一打，我要是叫货啊，好好好好，你来吧。当我去的时候，四天都没见人。你遇到诈骗了吧？啊，后来有找到的那一个，好，我把其他的的箱子往下一放，他看都没看，不合格，啪摔到一地。然后我在那捡，我抓住那个人，我在那哭啊，我说这是我们的希望啊。您当时做这个项目，您花了多少钱呀？当时花了将近10万块钱，然后呢路上啊等等，等等这些，就是11万多那个。那等于是他们把钱收了，但是货不要。哎，对。最后您这10万块钱相当于打了水漂吗？打水漂了。也不知道咋回事，后来我说这个干不成不干。这10万块钱都是你的吗？是收的乡亲们的钱吗？我自己的钱，乡亲们做的那个人工费，我都给他付的清清楚楚。然后我就去上海草本地了，还钱还账。他这个情况，说实话，当时我还真不知道。由于他自己在外面见到了世面，他多么希望自己的家乡变化。如果能让这些父老乡亲在家里边做做手工什么的，人家真的要是回收的话很好。结果10万块钱出去，血本无归。还有一次。还有一次，那您说这第二次呢？还有一次是广州的一个朋友说，你家乡都有什么，都什么出产？嗯，我说玉米、大豆啊，什么都有。他说好，那么玉米也可以做那个植物蛋白酶，我就顺藤摸瓜找到了广州。嗯，在广州找到了一个叫穗辰进出口有限公司，我就去了。我在那学了3天，嗯，怎么弄怎么弄怎么弄，好，我很快都学会了。他的，你说市场上有设备，我找市场，我说市场上没有啊，那没有呢，我们给你想办法。好，实际他是卖设备的，然后呢，还有药剂，嗯，药剂市场上也有，到市场上这儿这个化工厂那个化工厂都没有，还得买他的。结果说是他说他那有，那还得买他的，嗯、都是天价。买了买回来以后。然后就加工，产品出来了，然后化验，一化验不合格，二化验不合格，三化验不合格，四化验不合格，最后说好，你寄过来，我们给你化验吧。好，化验，化验还是不合格，说，哎呀，你做这产品呢、啊，不合格，没办法回收。后来啪，电话打不通了。你花了多少钱呀？60几万。然后这怎么办呢？哎呀，我生气啊！我说我第一次弄花，我上当了。第二次弄这个，对呀、啊，这个又上当了。这办法是同样的嘛？我实在受不了，我说不行，我咬住牙，我去广州找你去。我去广州去，一去好几个人都在门口等着，在那都在等着。我说你那人呢？人没了，人去了，人去楼空。所以有的时候真的觉着我们这些普通的百姓啊，大家在创业的时候真的要提醒大家，就像板栗哥这样，你说他们相当于啊赚十几万被骗子骗走了，赚十几万，所以幸亏你还慢慢修了个桥，幸亏这点钱是花在正道上了。对，只有这件事情我没受骗，有意义。所以板栗哥，你就永远记住所有这些做伤天害理事情的人，他们一定会有报应的。虽然你吃了这么大的2次亏，嗯，但是一次次被我们发现，对呀，你是相当不错的一个歌手。我相信有一天，谢谢，我相信有一天你会在很大很大的地方办你的音乐会，对，我们肯定一如既往的支持你。好，关键是板栗哥。您唱得那么好，在我们这个节目中呢，王维念老师有一首主题歌，你愿意跟王维念老师合作一下他的主题歌吗？好，这个主题歌的名字叫什么呀？最美不过夕阳红。王老师的主题歌《夕阳红》啊，夕阳红，夕阳红啊，这不是王老师的主题歌吗？哎呦，来吧，他还没夕阳呢，夕阳红。他们就是盼着我夕阳，不止我记得不是太清楚、啊、你记不住吧？啊，你记不住，我来，你跟着我。我给你唱。您除了夕阳红、啊、老歌，您还会唱《映山红》会吗？映山会。映山红吧。映山红。夜半山，夜半山更幽。
喊天明，寒冬腊月又寒春风，我要盼得有怎么样啊？都唱得好，都唱得好。你现在只能选一个人。对，我们现在就是我们今年年底啊搞评选呢，就我唱得好呢，我就能拿到奖金。你老公唱得好呢，其实也没有什么关系。你觉得我唱得好，还是你老公唱得好？你唱好。但是嫂子呀，我可得跟您说，王老师呢，他不用参加任何歌手比赛了。你老公可是要马上参加歌手比赛的。你要说他唱的不好的话，你老公以后就没有机会参加歌手比赛了。对，所以我问你谁唱的好啊？哎呦，太难了，太难了。你们觉得谁唱的好啊？是板栗哥好一点啊？没人响应我呀，都是王老师的粉丝啊。没事，我都能理解大家，他们也主要是怕伤害我，他们知道我这一生呢没少受伤害。王老师啊。您是板栗哥刚才一开场那个意大利语歌，你还真唱不了。那还真是唱不了。你来两句意大利语歌。关键哪有一个人唱歌是啪啪啪啪。由于段玉馨有一副好嗓子，又特别喜欢唱歌，参加过一些大大小小比赛的她已经有了一些名气，生活也改善了很多。虽然现在村民们都非常感激敬重她，但是起初当她提出来要修桥时，却受到很多质疑。我特别想知道啊，来请坐。我想知道杜大哥，村里的乡亲们理解您吗？您觉着？哎，有很多都不理解。因为我在外边打工，我父母在家里边，有好多的不理解了，找到我父母。他们不理解您修桥，还是不理解您带大家创业？是这样，有的说人家桥修起来不让咱过怎么办？不让桥不过，人家收钱怎么办？啊，人家的桥。我母亲在电话上跟我哭着说，我说你别那个什么，咱做的好事就行了。太太着急了，不想跟他说这个。但是这个话不说呢，心里难受。现在大家都理解了吧？理解了，现在都理解。因为我看到一开始您回村里，大家那么敲锣打鼓的欢迎你。对呀，他既然能敲锣打鼓欢迎你，就说明绝大多数99%的人都知道你做的是好事。毕竟是个别，毕竟是个别。对呀。我想在这里给我父老乡亲说几句话，首先给他鞠个躬。父老乡亲，谢谢你们，希望你支持我，以后咱想办法把桥两边再给他加固加固，咱们村子的建设好，都过上好日子。很好。其实今天杜大哥他们两口子来到这儿的时候呢，还有一位朋友也来了。他说他想代表村民们讲几句话。这位就是我们这个村里的村长。掌声有请。村长好。这您这是抱着什么就来了？都是土特产啊。哎呦，都不好意思。这也是带来的吗？对。哎呀，哎呦，谢谢。不是，你说你来就来吧，还带啥东西呢？是吧？以后不许这样了，这回就收了。村长好，请坐，请坐，请坐啊！您贵姓啊？命贵，我姓刘。刘村长哈，刚才呢，在演播室里啊，听到玉馨在讲这些事儿的时候，
您理解他吗？我能理解。能理解。哎，我能理解。但是是不是村子里确实有些人曾经不理解？确实是。他会不会当年的压力特别大呀？哎，现在农村啊，有好多事儿，就是没办法解释。嗯。那当然是好事，但是做起来非常难。嗯。你比如说这个农村，咱们这个土地比较紧张，哎，一家都很顺利，一溜一溜。这是个好事，但是土地分私是他自己他的东西，他不让你动你就动不成，你这好事都办不成，你这个路就修不了。哎，但是现在村里的人会不会对他，我们的节目播出之后会不会对他印象好多了？哎，那现在好。哎，我想问一个事儿，这个产品是你们当地的吗？哎，是你们村里生产的吗？哎，对，我们村子里边有这个木耳、核桃。你看，所以说，村长，你看，既然你来了，我刚才突然意识到，如果这要是你们村生产的话，咱给他做个广告，不就是？是不是对不对？啊，这个你们是什么村啊？全名？河南省。嗯，河南省三门峡市。嗯，娄市县官坡镇兰东村。啊，你这有你们村里头这个产品网上销售吗？没有。所以说这你们还是落后。我一看这个里边的这个木耳很大，很漂亮。那这样吧，我跟您谈个生意怎么样，村长？我们在北京呢，帮助很多残疾人建了网店，你们给他们提供货物，然后我们帮着宣传卖，你看行不行？对不对？可不可以？啊？可不可以？好吧。您看怎么样？对呀。太好了，是这样啊，这个项目不会上当。对，这当然，而且您想想啊，就是我们帮你们牵的线，您放心，款一定可以按时收回来。好，您看好不好？好，一言为定。一言为定，真的也。签订合同。好，对，你看见了吧？全村的父老乡亲都听着。嗯。小王老师说了，他要签合同了。别反悔。不反悔。反悔啊！这个。你能反悔了不丢手了。其实我们大王小王每期节目都想帮助一个家庭，而我们在帮助一个家庭的同时，也帮助了很多很多的村庄。我也特别希望咱们村庄的人啊，跟着刘村长，跟着这个板栗哥一块儿来致富。到时候你们生活都过好了，我跟王导去你们那儿蹭饭去，好不好？好吧。好，那么在节目的最后，该我们再来一首歌吧。好，再见了大别山人。清风浅雨秀，一步一回头。杜玉新不仅为家乡修了一座桥，他还希望能够借助自己的力量，把家乡盛产的木耳、香菇、核桃等土特产推销出去。我们也把这些土特产放在了大王小王帮助的一个残疾人开的网店里，如果您愿意帮助他们，可以来这里选购这些产品。再见了大别山，再见了大别山，你牵起我的日可惜，我要把你铭记在心头。